那多少要这样我都。中157。俺第一针没打咋呀0587。俺第一针没打咋。天。第一针第一针打是吧？好。之前是生孩子都没顾上。俺没有俺要牛。要不是我会给打哦，我是好积极。然后第一针、第二针到时候提前通知是吧？中。好。到时候通知了之后，俺到时候直接开车过去就可以了。中。别上外头打。再上咱火星属的咱上哪？必须上火星啊！妈，俺那小区里都给咱火星人给县医院打的。你到时候有啥事，你找人家居委会，人家居委会给你办。是的，中，谢谢啊！好，走，咱去弟弟在那吃。好。干好我居工，这吃了中饭要看小孩书。这疫情呢，不要出门了，尽量少出门。爸，你小时候看过这种书吧？俺小时候哪有这书呀？老早说点啥嘞？看小孩的书。看小孩的书的，想学习的。我跟你说个事吧。啥事嘞？今儿个那个咱村里通知的，说的要去打那个疫苗局的。咱回来咱去打去吧。中啊，管打。那说的第一针，咱那时候打了正爱说。是的。生小孩也没打成第一针。没有打成怎么？打下来这打过去了。所以第一针打过去了。还得等。等他这前通知说的，最近这几天可能第一针又要来的，他的听通知了，咱去打鱼中不中？中，过两天咱通知了，咱打鱼。咱这反正是的，那时候不强调，咱这个疫情有强调，都要你老少都要打的。我想咱老的也不上哪去，也不出门打不打得中。咱村里好几个人都没打嘞，那是的。年龄大的都想中，老的也不上哪去，天天在桌上打不打得中，实际那点想是不对的。这强调要打嘞，咱都得响应人家的号召，咱都得去打，通知了咱去。中咱不给国家添乱，咱是响应国家的号召，咱通知了咱去打鱼。中，是的，这国家都是为老百姓好，是的。那是的。干嘛？准备打疫苗、打防疫针呢？前个不是咱乡里咱村有通知了嘛？说的这第一针的那个疫苗，又准备来的。是的，我也听说的。然后他要是通知咱去打的话，人都打吧。是的，这也是我也弄那的。我说的这个疫情又来了，开头说的恁爸说的年纪大了不打了哈。也没有强调。这一回说的，不管你多大年龄，都强调让你去打。那时候咱不是搁医院了吗？是的，眼前有个牛。到后来，咱没打成，该打的我看那个，咱这边的都是反正在上年龄的嘛，都打了，然后叫打咱都打，等他再下来了，咱出通知的话。他说的等通知。其实我也想打的，我打的我这两天也可矛盾，我说的我这。母乳期管打呗。母乳期咱这建议，咱这是不建议打。但是有的地方人家那个母乳期也打嘞。也打了以后喂孩子也没事，但是好像有的地方不建议，咱这个地方可能我听他们说那个宝妈群里嘛说的，咱这不建议打。是的。只能小孩断了奶才能打。是的，我也听人家好像是在这说过呢。但是具体能不能打，其实到时候咱再问人啊，咨询。咨询，就管打了咱都打。如果要是不严重的话，其实打不打都行，就怕这个疫情一直往上下不去。对，我咱现在是不好好出门，然后咱们也得打。该打。我也想通嘞，让孩子我想着老的打不打都中，这得想通的，不能给国家添乱，是呗？对，其实刚开始咱这边疫情几乎是0，所以说当时你打不打，当着政府。也不。也没有强制。对。愿意打就打，不愿意打，然后也没打。但是现在你看这个又严重起来了，是吧？他又通知的，尤其是咱们这郑州，咱这比较严重。然后咱这还不是也有异地嘛？都是因为那有异地才能那的。这两天瑞宝他班主任
经常发信息，说的那个只要是谁在那个郑州这个医院，还第6医院，第6医院只要在那里，然后都要统计有没有去过，有没有去过郑州，有没有在那个医院里待过。那个医院发生那个病情了哈。他不是那个搁那儿的吗？是的。治疗的。那叫打咱都打。小菊，你看我今儿没事了，我也坐那看看新闻。我今儿也看了，咱们这目前新增确诊是3例，其中境外输入是1例。这是郑州有2例，咱这还是那1例吗？是的，咱中马店郑州的无症感染者是7例，开封1例，咱中马店1例，但是咱中马店1例，我今儿也看新闻了，还是那1例，所以他不过咱这一次做黄埔做的好，然后现在都开始就是那个从外地回来的都做核酸检测，然后该打疫苗的这都是强制性要打疫苗的。是的，通知里头说的，叫等通知，多少那个针来了都通知咱嘞。目前咱们河南省，截止到8月3号是新增确诊3例，确诊30多例，咱中马店还是那1例。都说的嘛，咱中马店我看的还是那1例。那1例不过已经送到那个郑州救治去了。是的，咱这一次就是黄埔工作做的比较好，现在人家从外边的回来的，只要是从郑州或者从哪回来都要做核酸检测，然后要打这个疫苗。咱这村里啊，这啥反正都通知都要打。通知来说的，这一回老年人也要去打。他打了到时候时间到的话，咱就去打。他通知了，咱就去打。我也挺纠结的，我说的到底我该打不打呀？有的人说那个哺乳期可以打，有人说哺乳期不可以打。然后我细才2个月，我也是听人家说的，这个母期不管打，等让俺去打了。你再问。我得去问清楚。问管打不管打。是的。虽然是有的时候不出门嘛，关键是这现在。这个反反复复的是的叫打的话，咱就打。像你这种就少出门脱了，因为你没有打疫苗。咱不给国家添乱似的。等到细多少年，我再跟你打。那是的，不能肯定都得打到时候。阿爸这2天搁这住着还习惯没？就是不让习惯。以前你都不愿意过来，这叫你搁这。这里屋里空间太小了，没搁家想的方便些。搁乡里方面。大院子呗，空气怪好。有院子。咱搁城里买菜怪方便。是的，买菜方便。我要不回家，你等会儿恁都回家住几天？中啊，再等这2天，过2天它不热了，说有小孩儿他一热他受不了。光村外也老燥，你光说在家方便。你大人中那小孩那热的干啥东西让似的小孩是受不了热的人。没事，这就凉快了，挺凉快。凉快了，他慢慢大。他小他有的时候你看像咱大人似的，你换床。是的，也在地下一会儿半会儿睡不着，是那个样子。小孩受不了。搁这凉快了，你就是要想回家，过2天凉快咱回家。他睡着了要放着。过2天啥立秋呀？立秋都好了。快立秋了。这月底。快了。这月底都立秋了。是月底了。立秋也热，反正没有热凉快。你就是中午热，早晚凉。是的。我要洗衣房了，你睡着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强志。这边的话，橘子在哄孩子睡觉，小孩刚才又醒了。橘子呢让我给大家说2句，就是疫情期间呢，不光是我们这边有疫情，我相信这个全球各地它疫情的话都是反反复复。橘子让我问一下大家，就是关心一下大家，不知道你们那边的疫情怎么样？朋友们有没有打过疫苗？如果没有打的话，赶紧想办法去试打疫苗。如果打过的，也要做好防护。平时的话，像家里的这些日用品，吃的、用的、水果，还有喝的一些东西，包括一些医疗用品、口罩、消毒液，还有一些清洁用品，还有一些生活必需品。就是说，让我给大家就是都提醒一下，让大家都多备一些。这样的话，尽量的话，就是如果疫情严重的地区，尽量的话少出门，尽可能的就是做好一些就是防护。这样的话，
等待这个疫情过去，大家都平平安安的，这当然是最好的。另外我们这边的话，疫情防护，目前驻马店这边是有1名确诊者，他的1名确诊者的话，他一旦确诊，他所接触的人，都有一些行动轨迹分享给我们这边的这个居民，我们可以看着他的行动轨迹，看看这个人他都去过哪儿，这样的话我们做好一个有效的判断。比如说他去过这家超市，去过那个商场，根据这个行动轨迹显示他们都去过的话，我们这边就不建议去那边去溜达，或者说去逛街之类的。这个倒挺好的，就是具体到姓名、具体到时间、具体到地点，包括说这个人他去那边都干什么，这个行动轨迹里说的都挺清楚的。我觉得这一点倒是挺让人觉得靠谱的。包括说最后也希望这个疫情早点过去，大家的话到时候都可以相互的旅游。同时呢，也希望朋友们疫情过后也可以来我们河南旅游。这边的话，我们会尽可能的尽一下地主之谊，让大家玩得开开心心。最后希望大家健康平安快乐每一天。我们下期再见，再见朋友们。